廉政公署调查前特首曾荫权涉贪案超过三年，至今都未有结果。律政司司长袁国强接受香港传媒访问的时候就说，已经到决定是否刑事检控的最后阶段。袁国强就说，廉署人员之前需要做大量的工作，才能够达至调查上的特定阶段。重新现阶段只能够说事情并不简单，牵涉大量的文件。他都说，当政府解释完成的调查工作的时候，相信公众会理解为什么调查需要这么久。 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